当今的游戏外设圈呢，群魔乱舞。你比如说啊，森海、JBL、铁三角这些音乐厂呢，它做游戏耳机；惠普呢，直接收购极度未知；戴尔呢，利用外星人发力游戏外设。但当国内各卷王纷纷进入次要低端市场后，竞争呢进入淘汰赛。但就在这个节骨眼儿，有一个品牌高调补仓，全方位出击，谁呢？索尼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巷子王的评测频道。8月份，索尼同时宣布2件事：第一，旗下音纵品牌正式启用英纵中文名称；第二呢，发布英纵品牌全系列游戏外设，鼠标、鼠标垫、键盘、耳机。而此前音纵只有耳机和显示器。可以说，凡是索尼涉足的领域，都是以技术为核心，以营销为推动力，从而成为行业翘楚。那么此次英纵全系列游戏外设上市，释放出的信号就是索尼要在端游市场发力了。我手中的这只鼠标就是索尼英纵的首款游戏鼠 G500。今天来到我的评测频道，咱们就走一个全面的评测。现在的游戏鼠标市场，特别是旗舰配置，已经完全走向2极分化。300元以下市场被国产品牌卷王们把持，而1000元以上的高端市场被雷蛇、罗技、卓威、LG 这几家国际大厂占据。索尼 G500 的上市售价1099元，那它的目标市场无疑就是高端群，但它不可能单纯指望那些脑子里都是索尼大法的信仰粉来买单。电竞鼠标呢是另一场实力局 ，G500 到底素质如何？咱们今天呢拉来3位行业翘楚一起比比看，能否后浪推前浪？这3位是谁呢？首先，雷蛇的独魁 V3 专业版1299，然后是罗技狗皮王4代的小尺寸版1199元，再者呢就是最新旗舰龙鳞 RS， 售价999。4款鼠标都是对称鼠。G500 呢，目前只有1款，而且只有黑色。独魁 V3 黑白基础配色后面呢，跟着 Faker、Sen 战队、耿鬼、皮卡丘一堆联名款。狗皮王呢，更是2、3、4代并存，颜色也是黑白粉都有。现在呢，小手版小狗也出了，龙鳞 RS 有黑白2色，之前呢还上了碳纤维的 Extreme 版。这3款呢，大家都比较熟悉了。我们重点看 G500 的外观。索尼在做这件事之前呢，是充分准备过的。23年就跟知名战队 Fnatic 搞了深度合作，和 Fnatic 战队的众顶级的职业选手一起打磨出来的。自24年开始，多个版本的调整。我们看鼠标124×64×41毫米，看尺寸呢是个中手鼠。外观上它有几个特点：宽度比较宽，特别是左右键的整体宽度；背部呢高度比较高，后背手心位置呢很顶很饱满。第3呢是鼠标前端左右键的下溜角度比较大。这个模具啊一上手就让我感觉它很像加宽加大版的雷蛇老独魁迷你，再结合 Fnatic， 又让我想起了另一款2022年的 Fnatic 出的 Bolt 鼠标。翻出照片比对，我觉得 Bolt 很有可能就是 G500 的原型。既然是职业哥打磨出来的，那 FPS 的手感肯定是没毛病的。鼠标有一层橡胶感细类附涂层，黑色呢还是有残留指纹的小问题。防滑度上，手干和手汗摩擦力都足够。左右键前中后一致性高，按键声音清脆，回弹快，滚轮的刻度感清晰，声音不吵。2个侧键的位置合适，即便是中小手，拇指呢也很容易够到。几个小时游戏打下来，整体感受是比较适合中小手的抓趴和中手的抓握，还有前抓握。指握呢，因为鼠标较宽，灵活度不够。另外3款旗舰握感区别呢还是很明显的。独魁 V3 背部并不是很顶，适合中小手趴、中大手指握、中手趴握呢都可以。罗技小狗呢就过于迷你，只有118的长度，而且背部不够顶，中小手的趴和指握可以，抓握不合适。龙鳞 RS 中大尺寸，而且背部够顶，但屁股宽一些，所以呢抓握和趴握合适。G500 重量来到48.4克，这对新入局者呢不容易，对材料和模具的设计要追求到细节。4款鼠标龙鳞126的长度也是48克，对于125左右的中小手，接近50克的重量呢是非常合适的。从 G500 底部能看到端倪，它其实呢底壳呢是一个大镂空骨架，类似于蓝族玛雅的底部。但索尼呢为了防尘，贴上了一层带一堆镂空多边形透窗的薄塑料膜，透窗呢也是封闭的，这就保证了防尘性，同时兼顾轻量化。不过这种设计挤占了脚贴空间，前后脚贴是细长的 TPFE 材质，只有一个开关键，并没有单独设计 DPI 切换键，滚轮后面呢也没有。接着我们结合鼠标的拆解来对比4款鼠标的配置，这方面呢确实让我感受到了大厂的实力。引擎，索尼找原相基于 PAW3950 定制了命名为3950IZ 的引擎，参数呢3万 DPI、750 IPS 和70G 的重力加速度。这里要注意这颗引擎是我目前注意到的定制3950引擎中，应该是唯一一个把重力加速度追上雷蛇 Focus Pro 2代的70G 的。这决定着鼠标在高速甩枪和转身等方面的跟手性。主控方面，G500跟罗技小狗一样，用了诺迪克的5283，
独魁呢是52840，在性能上呢略比52840低，但它的功耗呢也低一些。龙鳞 2S 呢是 ROG 最新旗舰，所以呢上了目前性能最猛的主控诺迪克 54H20，但这个主控的能耗比较大。这几款鼠标的轮讯率都是无线 8K 和有线 1K， 只有 2.4G 无线和有线双模式。但 G500 的续航呢，特别是在 8K 模式下有19小时，比独魁呢还要多2小时。1K 模式下90小时，而且呀，它支持快充，5分钟充电呢可以支持10小时续航。微动，索尼是真可以，我还真不知道他找的谁家定制了这颗 1.5亿次寿命的紫色光微动，这也是我目前为止知道的寿命最长的。之前呢，好像最长的是雷博跟瑞讯定制的那颗 1.2亿次的瑞伊莎光微动。雷蛇自己的3代光微动9000万次，罗技的光机混合微动呢8000万次。这方面呢 ，G500 遥遥领先了，声音呢也干净好听。最后再看拆解后的内部结构，可以说啊，索尼真不是玩票的。大厂第一次做鼠标，这电路板啊干净、紧密、整齐。尾部300毫安的电池呢，被规整的封在保护盖里，上面呢还有泡沫缓冲，没有为了轻量化而牺牲该有的保护。侧键的固定框架呢有支撑，有稳定性。整体看下来呢，合理性和布局水平真不比其他3家差。好，静态的我们看完了，下面呢就上我们自己的测试仪器，来看看这几款鼠标真正的引擎性能调教了。测试项目 8K 无线模式下12圈快速画圈测试，我们看4组画下来，独魁 V3 和罗技小狗的稳定度没问题，但雷蛇的偏移量呢相对大了一点，小狗好一些。龙鳞 2S 呢有 54H20 顶级主控的支持，偏移表现非常强，几乎呢没有偏移，但可以明显看到中间有一圈出现了干扰波动，发生了明显的偏移，但之后呢是完美的。而 G500 很明显了，表现最好，12圈呢几乎没有偏移，而且稳定度非常好。接着呢，看接收器放在1米以外，并且有金属遮挡情况下的表现。各鼠标能开启引擎满功耗的电竞固件的就开启，然后呢再看画圈的稳定性与偏离度。可以看出啊，竞技固件全开，引擎拉满后，4款鼠标的表现都很优秀，跟无干扰情况下几乎没有区别。而且呢，龙鳞 2S 的那个波动也没有了。G500 和龙鳞表现最好，偏移量非常小，小狗其次，独魁 V3 专业呢相比呢偏移量有点高。这里要强调一下 ，G500 都还没有竞技固件，就已经有这样的表现了。最后呢，我们过一下驱动，可以明显看出索尼的音纵 Hub 呢一体化驱动，它的架构都已经打好了。比如啊，它软件版和网页版都有。ROG 的奥创今年也上了网页版，但雷蛇呢、雷云4和罗技的 G Hub 还都没有网页版。这4家呢都已经是 Hub 型驱动，支持品牌内所有产品。但是呢，驱动中的功能呢，相比其他3家，音纵 Hub 呢还是少很多。你像引擎性能这方面，光头高度只能3档可调。另外呢，除了轮循率、运动同步、直线修正这3个没有其他的了。而且啊，竞技固件也还没有。所以呢，后面索尼要补上的地方也不少。好了，索尼正式杀入端游外设市场中最重要的产品，第一款游戏鼠标 G500。咱们今天呢，就拉着3位大哥做了个对比。可以说，这款鼠标是完全超出我预期的。这说明啊，索尼毕竟是大厂，做东西呢不马虎。一个新入局游戏外设，或者说呢电竞外设行业的品牌，要想长远立足，以下3点是核心：第一，坚持打磨自己的模具，并得到尽量多的职业哥的认可。第二呢，持续的研发投入和稳定的产品迭代。第三，通过自研的 Hub 型软件驱动呢，去辅助硬件性能的发挥。以上3点，索尼已经达到第一梯队的水平，1099的售价也确实与第一梯队保持一致了。希望它能够长久的坚持下去。毕竟呢，索尼的受众是庞大的，用户在外设产品上接受它也不难。感谢大家呢观看本期视频，向子王用心做好每一期，求个一键3连，别忘点关注哦，拜拜。